要是平时说话的时候也是，也不体谅别人，开关门，开关门，因为他一直之前住在家里面嘛，然后就是一直在像温室里就长大一样，也不会在乎那么多什么宿舍呀，什么同学住在一起的那种关系嘛。然后平时开门晚上就直接把那个门啪的一下就直接推开了。那天做饭也是，吓了我一跳。我在屋里边就是刚下班特别累，然后就听那边盆啊碗啊什么勺啊全都掉水池子里了，然后就开始帮忙剁鸡腿。我就整个人我就真的受不了了，我跟你说过不止一次了。行了，那以后您干吧。那我公孙雷他平时在家呀，啊，他平时在家待着呀。不是就不在家待不是常态啊。我们两个之间有很多生活习惯呀，包括想法呀，上面东西都很不一样。我也懒得跟他说，有的时候他就特别磨人，他给你一种爱的压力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很难去接受他这个给我的感觉。我没有感觉到爱的压力啊，哪一部分是爱的压力啊？平时在家的时候，就是他会对我过分的关心，就有的时候我特别累，下班躺在床上也不想说话，他就过来。哎，那个你去把那个脚洗了，或者说那个你去干嘛干嘛，把那个桌子上面东西收一下。我说我现在就想躺着，十分钟以后收。然后就开始在这屋里转呀转呀转呀，然后也不说怎么了。我说我一会儿就收，你就现在就不能收吗？然后就一直。然后有一次我说我想休息一会儿再去洗漱，直接就把水杯直接就给你端过来了。我当时懵住了。不是感动吗？我只是想休息一会儿，你现在还要我再坐起来再去弄这些东西。你看看，听明白了，这男人和女人想法不一样啊。我特别累，平时真的是，包括客户，我因为做乙方的嘛，白天说的话已经够多够多了。那你这个、我回家还要因为他这点事儿再跟他叨叨，而且不光说我说过，我不只说过一次，他永远都记不住，他就是很固执，就这么多年来的习惯，他也就很难改的那一种。哎、你们俩当初是怎么好的呀？就觉得这人挺有意思的，之前没一起生活嘛，就是生活上面习惯差距太大了，就是聊的话题啊什么的倒是还没什么。但是因为现在又不愿意跟他聊，因为累啊。对，那他还愿意过来贴，愿意照顾，有的时候就愿意就是过来给我一点压力啥的。啊，对对对，您把这个幸福的事儿全当成压力来看了，那可怎么办呀？老师们怎么看呢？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哎，左岩老师，你是笑出声来了哈。对，人与人之间一定是有磁场的，如果磁场对的话，翻山越岭也会相遇；如果磁场不对的话，就像你们这样，朝夕相处也是要分开的。你们俩完全就不在一个频道上，为什么？男生会不会觉得莫名其妙？有时候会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因为这一个月以来，他觉得你给他丢人了。这人丢到哪儿了呢？到快餐店去打工，这人丢到他妈妈那儿去了。工作给他丢人，到他单位给他送饭，穿的邋里邋遢，在他看来，丢到朋友同事那儿去了，形象给他丢人。这一个多月，钱也没有了啊，抠抠搜搜，紧紧巴巴的，经济上给他丢人。所以你在他这儿丢人算丢到家了，这就是为什么你觉得莫名其妙，他自己全面爆发。一个月之前没这么丢人，这一个月怎么就这么让我没面子？这就是你的全部的心里话。每个人看待事件的角度和习惯都是不同的，他习惯用现金，不愿意用花呗，在我看来他谨慎而传统。在下地铁之前先来询问前面的人是否要下车，在我看来做事情有预见性。今天的事情眼镜必须今天修好，在我看来这叫今日事今日毕。没有找到最适合自己的工作，跑到快餐店去做一个过渡，在我看来既不啃老而且自力更生。在你看来全是错错错错错。当你看不上这个人的时候，他做什么都是错的。咚咚咚剁鸡腿，不剁的话难道整只扔进去炖吗？你吃的时候怎么不嫌他咚咚咚呢？所有的好全部都变成了负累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不上他了。我告诉你什么原因，就是你惯的，太宠溺他。所以我现在告诉你跟他分手。
你看你还能不能找到一个天天在家里给你洗衣服、做饭、剁鸡腿、送餐的一个男朋友？我且不说他性格、脾气、工作，就单说他对你，对于这段爱情来讲，我就是觉得他很好，没毛病。我不知道你在作什么，姐，你就跟他分手，我看他回去怎么办，还作不作？这肯定是不行的。你绷着点儿好不好？你绷住了，他回去就老实了。啊啊，一点都挂不住。那行，那你就惯着，继续惯啊。你刚才充分的演绎了什么叫里外不是人，你知道吗？来来来，于老师，只要他们好就行了，我就里外不是人了。祝你们幸福。